几十年来，在中共编写的历史教科书中，一直宣称孙中山先生倡导联俄联共扶助工农的三大政策，并为之冠以“新三民主主义”的桂冠，以此取代孙中山的“民族民权民生”的三民主义。前广州中山大学孙中山研究所所长陈希奇教授，早在1986年就指出，查遍国民党的文献，没有发现联俄联共或联俄融共的文字，而在苏共和中共的文件中却可以找到。陈希奇教授还指出，联俄联共扶助工农的三大政策是日后总结的提法，至于是谁总结的，他没有提及。而中国大陆历史学者鲁振群先生在他的三大政策研究中的几个问题的文章里进一步证明，联俄联共扶助工农的三大政策是在1926年11月2日间由陈独秀和中共中央所提出的。在上次的节目中，辛浩年先生明确指出，不是孙中山联俄融共，而是苏俄联孙融共。那么，孙中山为什么会被苏俄联合？他有没有背离辛亥革命的原则和使命呢？请继续收看2010年11月27日辛浩年在澳洲悉尼发表的《迎接辛亥革命100周年》系列演讲的第三讲《谁背离了辛亥革命》的第二部分。那么苏联找的第二个人是谁呢？也不是孙中山，是孙中山的部下，广东的革命军阀陈炯明。大家知道陈炯明是什么人吗？现在他的儿子，他的公子陈定彦先生坐在美国维吉尼亚，大概有七八年前写了一本书，叫《一宗现代史实大翻案》，把他的父亲说成了一朵花，他把孙中山骂得一塌糊涂。今天大家只要看看中国国内那几个自由派知识分子、自由派教授骂孙中山的所有的证据，都是来源于陈炯明儿子写的这本书，他们也大言不讳，请大家参阅陈定彦先生所写的这本书。我今天不探讨这个问题，大家可以看黄冠杂志上发表的国内的历史学家的文章就知道了，他所用的材料都是什么材料，是怎么来的。他用他父亲在香港办的专门骂孙中山的报纸来证明今天来为他批判或否定孙中山做资料做证明。陈景明是什么人？当真像他的儿子所说的那样的美好？儿子为父亲说几句好话，理所当然，情理之中。儿子为父亲闻过是非，可以理解和谅解，但是基本的事实不能违背啊。陈炯明是什么人？我只举几个例子。
1909年，陈景明在广东地方上号召禁烟禁赌，这是有功绩的，评价一个人该怎么说怎么说。所以他就当了满清咨议局的议员，广东省咨议局的议员，也就是说他成了满清的改良派，重要的改良派中坚力量。可是同一年，全中国的改良派在上海开大会，他也参加改良派的大会，要求君主立宪的大会，结果有一个晚上他偷偷地参加了中国同盟会，成为革命党成员。那也就是说改良派也把革命党也把他一身兼做两用，这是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在座的恐怕没有人不知道黄花岗起义。1911年4月27号，农历3月29号的黄花岗起义，分四路发动起义，赵升一部，黄信一部，姚雨平一部，陈炯明一部。由于赵升这一部来不及从香港赶到广州，就通过陈炯明告诉陈炯明，请你告诉黄信，我们要推迟一日，起义可否推迟一天。陈炯明转过身来告诉黄信，起义推迟三天。啊，口误，就像我讲演的时候有口误，我们姑且当他做口误。他造成什么结果呢？他造成姚雨平这一队就没有赶到广州来，赵升就来不及来参加黄花岗起义，四路少了两路。等到黄花岗起义，黄信决定按照原来的期限发动，陈炯明派人到总指挥部来看黄信，一声不言，看见黄信全身武装正准备出发，一句话不说回去告诉陈炯明说黄信决定马上就动手了。你们知道陈炯明干了什么？他悄悄地把队伍带走了。起义规定他支持攻下两广总督衙门的黄信这一队，可是当黄信攻下总督衙门之后，陈炯明不见了，到哪里去了？到香港去了。黄花岗起义失败了，黄信要杀他。这两件事，我想一个人的基本的为人应该能看出个端倪。结果1911年武昌起义爆发，陈炯明从香港回到广东，11月8号带领东江的人起义攻打归上城，克服归上城，成了自任是起义军的总司令。1911年11月10号，广东光复，他的好朋友胡宜森的哥哥胡汉民，中国同盟会的重要干部，当了都督，推荐他当了副都督。1913年，孙中山号召二次革命的时候，他又躲到香港去了。当孙中山被通缉的时候，袁世凯封他为广东都督，他马上回到广州接任。当反袁已成风潮，眼看袁世凯复辟帝制就要冰消瓦解的时候，陈炯明又起来开始反袁。袁世凯刚刚被气死就死掉之后，他马上到北京去看继任的大总统黎元洪，黎元洪尊他为定远将军。我上一讲讲过改良派的投机，陈炯明就是一个投机的改良派，并且也是一个投机的革命派。这样的人在社会发生巨大的变革和变动的时候总是不发其人的。而苏联为什么要找他？那就是因为他在辛亥之后的广东开始有了一定的力量，是因为1919年他在福建漳州高声喊叫，我是一个社会主义者。他在福建漳州办了一个明星报，宣传马克思主义的思想，专门和三民主义思想对着干。1920年，他居然写信给北洋军阀政府，要他们一定要保护和保证陈独秀先生能够来到福建漳州跟他共谋大事。1920年之后，孙中山护法任命他为广东省长的时候，他把陈独秀
邀请到了广东，陈独秀提了三个要求。一个要求，那就是你要我到广东来做教育委员会的主任，那我教育就必须是独立的，省政府不得干预。第二，教育委员会的经费必须是独立的，你必须给广东省财政收入的十分之一给我。第三个，广东省政府所宣传的政治路线、政治思想、政治学说必须和我所宣传的一模一样。三条，他宣传什么呢？马克思主义嘛。就是在这种情况下，陈炯明全部答应，另拨30万光洋给陈独秀建立了一个宣传员养成所，让他培养共产主义的宣传员。中共的广东支部就建立了，中共在广东的共产党员谭平山、谭之谭、陈公博等人就开始密集起来，反对孙中山，反对中国国民革命，要把广东变成社会主义的广东省。陈炯明的这个表现得到了苏联很大的赞赏。1920年4月29号，苏联政府派维金斯基到福建漳州去见陈炯明，说苏联政府一定会支持你的社会主义的大业。同一天，苏联政府派海军中将陆博专程到福建漳州找到陈炯明，跟陈炯明说，我们一定会帮助你训练军队，在武装上支援你。于是陈炯明就被苏联找上了，那就是联陈永共嘛，是苏联来联合他们。当然在陈炯明的身上有相当的主动性，可是陈炯明命运不济，因为苏联终于派了一个非常精明的代表叫马林，这个人对中国共产党的作用太大了。他到中国以后，经过一番考察，他搭出一个结论，他说陈炯明只想当广东王，他没有志在全国，而我们要今天的中国全部变成苏联一样的国家，而不只是想把广东变成苏联的一个省。他发现陈炯明野心大、胆子大，可是没水平、少知识。第三，他发现国民党发动省港海员罢工，显示了中国国民党在当时中国的巨大的力量。他发现孙中山先生才在中国是最有声望、最有影响力的政治人物，如果苏联政府不去联合孙中山，而是去联合陈炯明，将会犯历史性的大错。就在这个时候，他找陈炯明谈了整整10天，陈炯明也向他暴露了他实际上是反对孙中山、反对中国国民革命，实际上他是想把广东变成他陈家的天下。马林立刻给苏共中央打了报告，说陈炯明不能连。就在这个时候，陈炯明发动了叛变，我后面会说。苏联决定抛弃陈炯明，联合孙中山。1922年2-3月，苏联派了马林找孙中山11次。在陈炯明叛变之前，孙中山断然拒绝联合苏联。第一次谈心，孙中山就说：“苏联搞共产，我很诧异。”他的意思就是说，这是一条走不通的错路。他第二次跟马林谈的时候说，我们不可能跟苏联建立联合的关系。第三次他跟马林说，中国国民党志在中国的国民革命和百发打倒军阀，百发一天不能成功，不要想和我说和苏联联合的事。他全拒绝了。然后苏联政府又派另外一个代表来找孙中山，要求和孙中山共同发表
联合的文件，孙中山断然拒绝。孙先生只说了一句话，将来我会派一个最好的同志到苏联考察以后再说。这个最好的同志就是蒋介石，拒绝。这是他言辞上的拒绝。1922年5月初，中国共产党在广东开了两个会，一个是中国劳动组和书记部全国代表大会，邀请孙中山，同时开的是中国共产主义青年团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邀请了孙中山。孙中山对这两个会都断然拒绝，没有参加。孙中山的态度够明白了吧？也就是说，苏联要联合他，被他拒绝，没联成。当然是要连孙荣共没连成的。那主语是谁？主语是苏联，不是孙中山吗？孙中山是被联合了，而且他拒绝了。可是造化弄人呢，1922年6月，不过几个月以后，陈炯明叛变，孙中山二次护法全部失败。在这个情况下，1922年7月，苏联政府派全权代表岳飞和马林来到中国，直奔上海，找到失败的孙中山。孙中山第一次讲话便缓和了，在目前的情况下，我可以考虑和苏联建立一定的联合的关系，那也是苏联找上门的。紧接着，英国记者阿苏·苏朗姆采访孙中山，孙中山说，国民党是我的孩子，我和国民党现在掉在水里就要淹死了，我希望英美国家、西方国家来帮助我们，可是他们不理睬我。这时从上游飘来了一根俄国的稻草，我就想抓住这根稻草，结果英美国家们就向我大声的疾呼说，你千万不要跟俄国人搞到一起去。那我就问他们，你们会帮助我们吗？他们不吭声。好了，虽然是俄国飘来的一根稻草，它总归是一根稻草，我先抓住它再说吧。我讲的几乎是原文。孙中山就是在这样一个没有路的情况下抓住了这根稻草，被连孙荣共了。可是孙中山先生被连孙荣共之后，他有没有背离辛亥革命的原则和使命呢？说的不好听吧，苏联是革命的两手，左手拉着中国北方的军阀搞关系，右手是在中国找他可以联合或荣共的对象。孙中山在一种垂死的绝望的困境之下，抓住了俄国这根稻草，送过来的稻草，飘过来的稻草，他也是权宜之计，也是策略。所以他提出的条件是，当岳飞在1922年7月份带着马林到中国来要求联合他的时候，他虽然说了这些话很伤感的话，他并没有答应他的要求。一直互相之间谈判了将近一年的时间，到1923年1月，然后才和岳飞在上海发表岳飞声文共同宣言。孙中山怎么说的？其中最重要的一条就是，中国在实际上不能够引进共产主义制度，也就是说在中国不能搞共产主义，这是白纸黑字的印在报纸上的。苏联同意了，表面上同意了。之后孙中山先生刚刚被连孙荣共之后开了国民党一大，孙中山就开始系统讲演三民主义，系统的批判马克思主义。到今天为止，我还没看到哪个人批马克思主义比孙中山批的更高明更精确。那是100年前的，大家愿意看看他的讲演的话就会明白。孙中山提出了4条原则，坚持三民主义，反对马克思主义，坚持国民革命，反对共产革命，坚持民主共和，反对阶级专政，
坚持共产党员以个人身份参加国民党，如果不服从国民党的思想和命令，我就开除他们，如果苏俄为中共讲话，我就和苏俄断绝关系。四项原则，他也是四项原则，这说明他没有背离辛亥革命的原则呀。他被连升永共也是为了能把辛亥革命能够进行下去，能打倒军阀，统一中国，完成他的民主的愿望和理想啊。他是在失败的时候出现这个情况。陈东山有没有错？当然是错了，遍及乱投医嘛。他犯了四个方面的错啊，他造成了四个混乱啊。第一，革命思想的混乱，在国民革命阵营里面把一批搞共产革命的人搞进来了，在国民党的队伍里吸收了共产党的这些人，苏联正中下怀，苏联认为你不让共产党和你平起平坐，你现在让共产党员参加国民党，那我就让参加国民党的共产党员到你国民党里面去分裂国民党，划左派中派右派。第二，革命组织的混乱，在国民党的中央委员会里面有三分之一的人是共产党，在国民党的中央组织部里面居然后来发展到29个部员，26个是共产党员。国民党的二大保证三分之二的有国民党身份的共产党员参加代表大会，在这个大会上不能讲三民主义，只能讲列宁主义，是不是革命组织的混乱？思想的混乱，组织的混乱，一定会造成革命目标的混乱。中国共产党在苏俄命令下的革命是要在中国实现共产主义，实现无产阶级专政的，可是孙中山的中国国民革命是要走向共和的，风马牛不相及，水与火不相容啊！现在都挤到一堆去了。第四个，军事目标的混乱。孙中山被连升永共是为了借助苏联给一点枪支，给一点钱，然后建军校，练军队，百发打倒军阀，实现中华民国的和平民主统一。可是共产党是要把辛亥革命和孙中山所创建的中华民国定为资产阶级共和国，资产阶级革命承认你就是为了推翻你啊！上一讲我已经讲过，孙中山先生病急乱投医所造成的这四个混乱，应该对所有搞民主的朋友来说都是一个深刻的历史教训。当然孙先生没有想到共产党因为跟他有这么一个短暂的所谓联俄融共的关系，今天的共产党就把自己打扮成了孙中山的正宗接班人。孙中山现在没有讲到，因为他病急乱投医，给国民党内部的幼稚病、权力病等等各种病症打开了发作的机会，也比蒋介石在后来领导北伐、打倒军阀、统一全中国、对抗日本、对抗苏俄带来了天大的困难，直到49年造成整个的失败。但是我们不能怪他，不能怪他，我们要批评他的措施，批评他病急乱投医，批评他在这个时候联俄是上当了。可是大家要知道，我在上一讲里面说过一句话，孙先生是一个13岁到海外读书，20岁在港澳谋生，他一生没有在专制官场上混过，他不搞谋略，不懂谋略，不耍阴谋，不用诡计，他永远是一个幼稚天真的心。这不像那些在专制官场的混水里混过、脏水里滑过的那样一些人，他们懂权谋、善权谋、会搞阴谋。中国共产党当时虽小，背后的苏俄可是老大老辣呀。我们批评他，我们也原谅他，我们应该避免他这样的错误在今后再发生，而把他的遗志去努力完成。这是我今天讲的第一个大问题。我讲的这么详细，
那就是因为这些年来否定孙中山、谩骂孙中山已经成了中共革命两手的另外一手。纪念孙中山是为了做孙中山的接班人，所谓做接班人就是给自己找到一个历史的合法性。孙中山的传统是任何人推翻不了的，如果把他推翻了，全世界的民主革命、全世界的民主国家都要被推翻。法国、英国的民主革命都不能存在，美国的独立革命都不能存在。今天那些所谓借否定革命、否定孙中山的一些朋友们，我希望大家心里要有个数，你们把辛亥革命否定了，把孙中山否定了，就等于否定了全世界的人民、全世界各个民族国家对民主的追求和他们所得到的民主成果。今天在中国经历了革命磨难的人，共产革命磨难的人，一谈到革命就谈虎色变，可以理解和同情，我自己也是。但是天下的革命就像天下所有姓张的人一样，一个革命不能代替全部的革命，一个姓张的不能代表天下的张姓人士。革命是有性质不同的，孙中山搞的是民主共和的国民革命，共产党搞的是无产阶级专政的共产革命。不要把它故意的混淆在一起，彻底加以否定。凡是革命我们都不要，那就是把好的革命也废掉了，坏的革命你却不批判不骂它。这可是老拉的共产党所玩的粮食，这也是我要说这个问题的重要性所在。今天中国大陆经过20多年的历史反思之后，对蒋先生领导白发、领导抗战这些问题，我想已经不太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了。我十几年前来到美国，和一些人士朋友，他们都是我好朋友了，谈到国民党抗战、蒋介石领导白发的时候，他们说我胡说八道，说抗战白发都是共产党领导的，不能怪他，因为他们不知道，他不知道我们在大陆已经经过那么多年历史反思了。今天我们大家上网看一看，还有谁说49年前大中华民国的国民党是抗战的？怀疑，有人怀疑吗？我看已经没有人怀疑了，要有怀疑只是程度上的怀疑，没有性质上的怀疑了。蒋介石领导白发统一中国，还有人说是假的吗？他是北伐军总司令吗？大陆一个历史学者说了一句话，说他是北伐军总司令，北伐胜利了，你总不能说他一点点功劳都没有吧。这都是闲话，我想简单地给大家勾勒一个东西，蒋先生、蒋介石有没有背离辛亥革命的原则和使命？因为共产党一再的在他的教科书里面说蒋介石背叛了革命，那我在《时事新中国》里面就写了一个兼问，蒋介石背叛了谁家的革命？蒋介石从来就没参加过共产革命吗？没有参加过你怎么叫背叛你呢？蒋介石参加的都是辛亥革命吗？或辛亥历程上的所有革命吗？那么我们简单的回过头来看一看，辛亥之前蒋介石是干什么的？1907年参加中国同盟会，是中国同盟会的会员，走向共和电视剧上面那个参加中华革命党的王瑞卿就是他的原型。第二，1911年11月，浙江光复，就是蒋先生自己身上捆着炸弹，带着100多个炸弹队的队员冲进浙江巡抚衙门，光复了浙江。如果蒋先生这一辈子什么事都没做的话，他只做过这一件事，我们也要说他是辛亥的人物，对不对？你也不能否认他，这是辛亥之前他干的事儿。辛亥之后呢，参加反袁护国，被袁世凯通缉，参加中华革命党，参加护国护法。陈其美是他的革命领路人，被袁世凯暗杀了，他自己通缉在身，陈家的人都没有人敢去为陈其美收尸。蒋先生一个被通缉的人，年轻的蒋介石自己拖着板车去给陈其美收尸，这是辛亥之后。1917年写出2份对北军作战计划交给孙中山，孙中山先生看中了他，
十年之后的北伐就是按照他十年前的北伐计划打的，打赢的。孙中山先生发动护国护法，特别是第一、第二、第三次护法，我这里可想插一句话：孙先生开始虽然欣赏他，但不太相信他，因为孙先生也有孙先生的毛病，他是广东人，他对广东人有特殊的感情，再加上他在革命的过程当中，他多多少少受到湖南湖北华兴会势力派的压力，所以他宁肯相信陈炯明这样的人，他都没有重用蒋介石。可是在他护国护法的危险阶段，陈炯明叛变的时候，他打电报给蒋纬国，叫某某某速来助我，这个人就是蒋介石。蒋介石找张静江借了50000块钱，张静江是把家具房子全卖光，给他50000光洋，带着上广东去支持孙中山先生。然后到了广州白鹅潭的时候，他知道孙先生喜欢吃西人的面包，他用衣服扎了一大袋西人的面包顶在头上，游水游到中山街。孙先生后来回忆说，蒋军一人来此，不斥增我20000援军，筹策多重。那显然辛亥之前的蒋介石参加辛亥革命的，到我现在讲到这个地方，蒋介石先生是没有背离辛亥革命的，是跟着孙中山干辛亥革命的。那么我刚才已经说过了，他后来成了北伐军的总司令，他领导国民革命军北伐，统一中国，让东北一直，让中华民国建立了第二共和。因为第一共和被袁世凯的中华帝国推翻了83天，被满清复辟推翻了11天，被北洋军阀糟蹋了11年。蒋先生1927年4月18号在南京重建中华民国南京政府，这就是第二共和的开始。他没有背离辛亥革命吧？1927年之后，他对内要清除残余军阀的叛乱，用陈独秀的话来说，就军阀残余的残余；对外要抵抗俄国的颠覆和日本的侵略。他做了4件事：反对军阀护国护法，抵抗俄国护国，抵抗日本护国，抵抗中共在苏联的直接命令下在中国建立苏俄的苏维埃共和国。我在第一讲不止第二讲讲了一句话，当共产党要武装保卫苏联的时候，蒋介石就有权利武装保卫中国，大家看对不对？他做错了吗？我为什么会在我的书里面提出中华民国的抗日战争就是中华民国的卫国战争？因为共产党绝不说卫国战争，共产党只说苏联伟大的卫国战争。因为蒋介石卫的国是他不要的，是资产阶级的国家，我们要抗日就是帮助蒋介石抗日，我们要抗日就在帮助资产阶级共和国，他叫他的八路军不抗日的理由我后面再说。蒋先生从1907年参加中国同盟会，成了中国国民党党的重要力量，参加反袁护国，参加护法，领导北伐，抗俄抗日抗共，都为了什么？不都为了护国吗？护什么国？我们的大中华民国呀。1945年，在这之前他一边抗战一边准备宪政，在这之后他按照抗战时候的许诺，1946年召开制宪国民大会，通过被胡适之称为全世界最进步的宪法，中华民国宪法。胡适之说，这是一部比美国宪法还要民主的宪法。1948年行宪，把中国推向宪政。可惜，宪法、宪政
都被毁灭在共产党发动的1945到1949年的残酷的内战之中。我今天不跟大家探讨谁发动的内战，请大家看一看我的书和其他朋友的书，还有最近华文港杂志所发表的关于蒋先生日记的一个连续系列文章。我今天只说一句话，内战不是国民党蒋介石发动的，我们才10000步，如果是蒋介石发动的也是对的，不是错的。哪一个国家允许另外一个政权的存在？哪一个国家可以允许一个国家两面国旗，两个国歌，一个唱三民主义五党所奏，一个唱马克思主义的国际歌？蒋先生是护国护法呀，他没有错。蒋先生打败了，我曾经在第二讲的时候讲过，辛亥革命到底失败没有啊？袁世凯复辟帝制83天，他就失败了83天吗？张勋复辟满清11天，辛亥革命就失败了11天吗？其他的都在艰难的向前走吗？军阀混战11年，最后蒋介石创立第二共和，解决了军阀问题吗？统一了中华民国吗？辛亥革命没有失败吗？可是到了1945、1949年这场内战的时候，辛亥革命失败了，败给谁了？败给共产党了吗？对不对？这样，因为1949年以后中华民国不存在，大中华民国在大陆已经被颠覆了，中华民国的民主宪法、民主宪政全部没有了，辛亥革命就失败了吗？那败给谁呢？败给共产党了吗？所以共产党天天说辛亥革命是失败的吗？蒋先生败给台湾之后，被迫恢复宪政。他还在1949年前有那么多的民主的报纸、民主的刊物，天天骂国民党，骂他。现在到了台湾，如果再这样干的话，台湾也保不住了。台湾也就不可能有民主了。如果1950年以后共产党解放了台湾，今天台湾还有民主制度吗？所以他是被迫恢复训政。什么叫训政？很多人对这两个词特别反感，我的一些民运朋友一听到训政就头大。我就告诉他，训政就是两个意义，建立一个强有力的中央政府，防止各种专制势力和外国势力的侵略或颠覆，同时从县开始实行自治，进行民选，让县以下的人民迅速地得到创制、罢免、复决的等等的民主权利，这就叫训政。他是被迫的，可是他的儿子呢，在他被迫的基础上保住了台湾的前提下，开放报禁，允许阻挡，才给今天的台湾民主奠定了一个历史的基础啊！今天一些台湾朋友骂老蒋，骂蒋先生骂得很难听，当然是要走出中国嘛。可是你就不想一想，蒋介石当时要不这样做的话，你们还能存在吗？中国大陆如果共产党消灭了100万反革命，那台湾至少是200万，因为都逃到台湾去了嘛，是这样吗？所以蒋先生终其一生，大家想一想，他有没有背叛辛亥革命？有没有背离辛亥革命？我们从这个历史的整个的概要看下来看，蒋先生是不是辛亥革命的背离者、偏离者或背叛者？不是嘛？他没有背叛辛亥革命嘛？台湾今天是如他所讲的三民主义模范省吗？当然了，现在有点情况变化了，是二民主义模范省吗？对不对？民主主义不要了吗？蒋介石没有背离辛亥革命。我刚才讲了，蒋先生在1927年重建中华民国南京政府是创建了第二共和，可是第二共和的期限是很长的，在蒋先生百发统一中国之前，那是第二共和的准备期，就是反元护国、反张护国、反军阀护法，这都是为创建第二共和提供了准备，所以它属于第二共和的准备期。蒋先生重建中华民国南京政府是第二共和的建设期，开始建设第二共和。1946年的行宪过大是第二共和的确立期，
大家只要去看一看中华民国宪法，大中华民国宪法，你就明白了。你把它再拿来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比一比，你就知道什么才叫宪法，什么才叫宪政。在这三个阶段当中，国民党人有没有背离辛亥革命？特别是在孙中山先生被连升荣共的这个时候，国民党发生了分裂。因为鲍罗廷、马宁、维金斯基、幽宁、达宁这些苏联政府派到中国来的代表们一再地告诉加入了国民党的共产党，我们要你们参加国民党，并不是要你们去参加他的国民革命，奉行他的三民主义啊，我们是要你们把国民党分成左中右三派，团结他的左派，孤立他的中派，打击他的右派。国民党在这之前从来没有什么左中右的。苏俄人把共产党塞进了国民党里面去以后，让他去分裂国民党，国民党里面就出现了所谓的左派。左派是什么派？就是亲俄亲共派嘛。亲俄亲共派的代表是谁呀？廖仲恺嘛。廖仲恺先生是个好人，是一个真国民党，真搞国民革命的。可是孙中山交给他一个任务，就是他被苏俄联合以后，跟俄国的交道都由你管。第二，廖仲恺先生，孙中山把他当活包，向苏联要钱要枪都由廖仲恺去要。你想，廖先生要找苏联人要钱，要找苏联人要枪，他当然对苏联要表示比较亲切了。可是他一亲切过了头。1923年2月，在日本热海，廖先生和岳飞谈判，廖先生就问岳飞，你们会不会在中国也搞共产主义啊？岳飞讲，怎么可能呢，我们只要保证中国搞三民主义就行了。他相信了，那幼稚吧。第二个问题是，那你们觉得我们中国什么时候也可以搞社会主义呢？岳飞回答他说，至少60年以后。我告诉大家，60年以后是什么时候？前苏联已经垮台了，那中国当然搞不了社会主义了，对不对？廖仲恺相信了苏俄代表岳飞，廖仲恺在24年的国民党一大上坚定地要求通过共产党员加入国民党的跨党案，他起的作用最大。这之后，他开始在苏俄的挑拨下，把本党的一批朋友打成中派，打成右派，并且说右派就是反革命派，就是应该被消灭的派，天真幼稚。由他邀请了苏联几十个军事顾问进了黄埔军校，由他推进了共产党15个人当了军校的党代表，也是他在孙中山先生逝世之后发表了一个命令，中国国民革命军各级都必须由共产党员担任的党代表附属这个军队的命令才能生效。这就是今天我们很多人攻击孙中山，把中国国民革命军国民党军队变成了苏联红军的个来由。可是此罪不在孙中山，在廖仲恺的幼稚病。他最后做了一件更不好的事，按照鲍罗廷的要求，把反共的胡汉民赶走，把亲共的汪精卫捧上台发动政变。但是我刚才说了，廖先生是因为幼稚，是因为要钱要枪，才会走上这么一个走火入魔的状况。这种行为我称作他偏离了辛亥革命的原则。因为为了和苏联和共产党搞好关系，他忘记了原则。我曾经跟我一个很好的民营朋友说过，我说策略是要灵活的，如果策略灵活到了把自己的原则都卖掉了，那这个策略就没有意义了，这是那反面效用，是不是这样？所以廖先生犯的错误
就是偏离了辛亥革命的原则。可是有一个人比他更过分，就是汪先生，汪精卫。汪精卫在革命成功以后表现是真的不好。我们对一个人的评价，不因为他后来当了汉奸就把他前面的功劳全部给抹杀了。我刚才连他年轻的时候的失误都能背得出来，对不对？可是在连升荣共的这个历史阶段内，在孙中山死前和死后，汪先生成了鲍罗廷苏俄顾问手中的一张牌。孙中山在北京病危，鲍罗廷在俄国驻中国大使馆召见汪精卫，说孙先生看来已经不久于人世，在中国还有谁能够比你更有资格继承孙中山的地位呢？就这一句话，汪精卫一辈子都不服气任何人了。他认为中国国民党领袖、中华民国领袖非他莫属，当然这是鲍罗廷在挑拨。就因为这一句话，汪精卫就开始发作了他的权力病。我为什么是他的权力病，不是庙宗凯的幼稚病？因为汪精卫是揣着明白装糊涂。他在连升荣共的时候说过一句话，他是反对的，他说这个孙悟空啊，钻到猪八戒的肚子里面，拿着金箍棒在那里翻跟头，这猪八戒怎么受得了啊？他说共产党被苏俄变成一个什么东西放到我们国民党肚子里来了，他在里面拳打脚踢的，我们国民党怎么受得了啊？这说明他自己脑袋很清楚的一个人，他很聪明，有水平。可是就是为了要当第一把手，就是为了当领袖，就在鲍罗廷苏联顾问的挑唆下，苏联顾问要反对蒋介石北伐，他马上就反对蒋介石北伐。苏联顾问说国民党二大要开成三分之二是共产党员作为代表的二大，他就完全按照他的意志去做，国民党的大会，国民党的代表只算三分之一。苏联顾问说你的军队必须要有苏联的军事顾问做最后的决策，他就把中国国民革命军、黄埔军校的许许多多的十胜军和隶属于广东革命政府的军队全部要在苏俄军事顾问的直接干涉下才能够进行军事活动。他最后到了什么程度？廖仲恺被暗杀，此案一直悬到今天，没有一个答案。鲍罗廷告诉他说，我们只问证件同不同，不问证据有没有。我希望廖先生被杀，你只需要逮捕下面这些人就够了。他逮捕了国民党的所谓右派，邓泽如、邹鲁这些人，训令戴季陶，完全按照苏共的意思办事。中三件事件其实很简单，因为我们过去听的都是谎言。中三件事件就是因为蒋介石要坚决北伐，要把共产党缠在自己身上的共产党甩掉，他认为黄埔军校培养的军官和学生已经完全能够独立的打出广东去迎战军阀了，所以他坚定的要求北伐，提出北伐提前案。苏联顾问反对，因为共产党在广东是靠着国民党存在的，兔丝攀蓬麻，蓬麻不在，兔丝就不存在了。所以苏联顾问坚决反对北伐。可是汪精卫呢，他就参与了苏联人要实际把蒋介石先生绑架送到海参崴，然后让蒋先生到苏俄的劳改营去。蒋先生机灵啊，是走在码头上被陈立夫提醒，反过一件利用中三件事件打了一个很漂亮的回马枪，让苏联顾问的这个阴谋破产。可是汪精卫也暴露了，在汪精卫的家里，国民党中央召开常委会，汪精卫引咎辞职，躲去欧洲16个月。
他不得不下台，他的党人愤怒了。可是1926年11月4号，当蒋介石领导的北伐接近胜利的时候，共产党不安了，苏俄不安了，中共中央政治局做了个决议，荧光复职以御蒋分权。现在为了限制蒋介石和国民党的权力，让国民党的北伐不能成功统一中国，必须把汪先生从欧洲接回来，去分掉蒋介石的权力，制造国民党新一次的分裂。1927年4月1号，汪精卫果然在中共的邀请下回到了上海，蒋介石、吴志辉等国民党要人立刻和他谈心，我们要清党，我们不能再让共产党搅扰我们的国民革命阵营。他当面同意，拍胸保证。可是4天之后，1927年4月5号，就和陈独秀发表了共同声明，要和共产党建立联合政府，转身走人，到了武汉。用他自己后来的话说，武汉政府在中国人的眼睛看来是一个俄国政府，不像我们中国人的政府。这是他自己在1927年7月15号决定分共时候说的话。为什么他分共呢？蒋介石亲共，就是把共产党清除出国民革命和国民党。他分共，因为他跟共产党关系太深了，他跟鲍罗廷的关系太深了，所以他才不能讲那么太绝的话。他分共，鲍罗廷，请你回去吧，我们跟共产党分开了。他说了一句话，到了该分手的时候了，要把中国走上革命共产革命道路的人自然要和我们搞国民革命的分手了。为什么呢？是因为共产国际的代表鲁毅在1927年7月初忽然拿了一个斯大林的训令给他看，斯大林命令中国国民党，命令中国的国民党，命令武汉的国共两党的联合政府，要镇压国民党的高中级军官，要镇压反革命，要发动工农运动，要逮捕那些反对苏俄和中共的国民党人士。汪精卫傻了，他只好分共了。那么汪精卫发的是什么病呢？权力病吗？他并不幼稚，他是揣着名不去抢权，为了权力他什么都可以卖，为了权力他可以迫害自己的党人，为了权力他可以把中国的政府变成俄国的政府。这样的病叫权力病，他不是幼稚病，和廖先生是大不相同的。国民党的廖先生、汪先生，一个偏离了辛亥革命的原则和使命，一个背离了辛亥革命的原则和使命。像往年一样，2011年4月27日，孙中山的画像再次被搬到了北京天安门广场。据说这个每年五一、十一前后让孙中山亮相天安门广场的规定，源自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毛泽东的决定，自上个世纪50年代开始一直执行至今。不仅如此，每逢孙中山的诞辰或忌日，中共都会高调纪念。从中共历代领导人的纪念讲话中，我们可以发现，中共一直是以孙中山革命事业的继承者自居。那么，中共是不是孙中山革命事业的继承者？他与辛亥革命又是怎样的关系呢？请继续关注辛亥年迎接辛亥革命100周年系列演讲的第3讲，谁背离了辛亥革命的第3部分。